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信，欢迎收看我的频道《给通勤族的标股报告书》。今天是10月5号，礼拜二。以下就是今天的盘后碎碎念。那今天要跟大家碎念的主题是什么呢？我们可以看到，今天大盘好不容易上涨了，终于上涨了。经过了两天的煎熬，今天好不容易终于上涨。那在今天的影片呢，一开始要来先跟大家分享一个关于说看盘的小技巧。什么小技巧呢？我们要用好消息跟坏消息去来判断这个大盘。好比说我们在礼拜天的时候，我们有看到一则新闻，美国啊，他们有一家药厂，他们去研发了一款新的药。那这个药它是用口服的，可以抑制就是新冠病毒。好，那在这个新闻出来之后呢，可以发现疫苗类股、疫苗相关的股票股价全部都大跌。那大家去想一件事情哦，如果我们要打疫苗跟吞药丸，你觉得哪一个普及率会比较高？应该是吞药丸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吞药丸你不用去找什么医护人员，你自己就可以吞了。所以我们知道说，这个药如果它真的有效果，它真的是能够抑制重症的话，那代表说新冠病毒它比较能够被压抑住。所以这种情况，那对于一些内需股票或对于一些餐饮类的股票，是不是就是一个利多消息？没错吧？那反而对于疫苗相关类股就是一个利空消息。好，那我们知道，如果我们先知道说对谁是利多，对谁是利空的话，那我们来看一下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东西叫高端疫苗。为什么看高端疫苗？因为我们刚刚提到嘛，就疫苗类股它是一个利空，所以可以看到，股价有没有下跌？有哎。这两天是不是跌的还挺重的？可以发现，昨天跌停板，今天也是快要打到跌停板。那好，那我们去想一件事情哦。那如果说对于这些疫苗类股是利空的话，那对于内需股是不是利多？可是我们可以看到，像昨天这个新闻出来，反而长荣行没有什么太大的反应。那或是像是餐饮类股，美食好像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反应。所以说，我们可以知道一件事情，就是说这个大盘在昨天的时候，它是比较激烈的去反映利空消息，反而对于利多消息，它是呈现就是比较冷淡的回应。那像这种情况，如果说大盘比较激烈的反映利空消息的话，其实对于整体的气氛来说，就不是一个太好的现象。那好，那这个情况到了今天，又有一点不一样了。怎么说呢？我们知道，因为在最近啊，其实很多家公司都要在最近开始公布营收。那好的营收上天堂，坏的营收就下地狱嘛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像在昨天有一间公司，6237华讯，你可以看到这一间公司它公布的营收非常烂。你可以看到在9月份的营收，它是比去年还要比上个月都衰退了非常多。所以这种烂营收，股价下跌，那应该是正常的情况。但是我要跟大家讲一个观念，就是说我们要从好消息跟坏消息去来判断说这个盘的气氛是如何。所以说你看，昨天有一些公司它已经有开始公布营收了。好比说华讯的好朋友叫什么？天宇它在昨天公布营收，你可以发现它营收公布出来的数字还是好像还不错。就比起华讯来说，天宇的九月份的营收还是创下一个历史新高。那我们看到像这一种营收创下历史新高的公司，你就要去想说它的股价有没有去反映到这个利多消息。 OK， 那你看哦，今天股价有没有反应？今天股价涨停板还算怎么样？还算是有反应利多。那我们再来看到另外一家，像是宏杰科昨天的股价，昨天的营收公布也是创历史新高。可以看到像今天股价有没有反应？今天也算是一个止跌反弹的情况。所以说以今天的盘面来说，你可以发现像这一种它营收创新高，它应该是一个好消息。好消息的话，股价它能够如此的反应，代表说今天盘面的气氛是比较好的。这样了解吗？所以你看哦，我觉得这个东西其实在我们平常看盘的过程是蛮重要的。因为你在早上你想要买股票卖股票，你一定是看说，如果你想要买股票，你当然希望你今天的盘面气氛是好的，这样你买下去你的胜率才比较高嘛。那如果你知道说今天盘面气氛是不好的，那你要去追股票，你要去追价，你是不是就要小心一点？这样了解意思吗？所以其实这个观念很重要，就是你可以借由
盘面上的一些新闻，像是营收公布，或是一些财报的发布，或是一些其他的利多新闻，去辅助你看盘，这样了解吗？那今天的盘其实还有一些比较有趣的情况，就好比说我们来看一下，今天有蛮多股票都有出现跌升反弹的状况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，像友达，哇，面板股，说到面板就是很多人的痛，现在很多人的痛有两个，一个是航运，一个是面板。像昨天航运就很有趣，就是昨天航运大跌，然后就开始有自救会说要国赔怎么样？奇怪，那你股价上涨的时候你是要女生赔吗？就是股价下跌要国赔，股价上涨要女生赔。所以说你看哦，像友达它今天的情况，也还不错。怎么说呢？我们稍微把这个图放大一点点来看哦，你看哦，像股价在最近它也是跌了蛮深的，跌到这边来了。但是你可以发现，今天它却怎么样？它是一个价涨量增的情况。你看哦，当股价跌到这个位置，它今天却出现一个价涨量增，而且今天的红棒是完全把昨天的黑 K 棒都包在里面，所以表示说在这个地方股价已经有开始出现一些止跌的讯号。像这一种我们就会把它归类在是一个跌升反弹的情况。那今天跌升反弹呢，还有谁？还有像是做记忆体的微刚，微刚今天也是跌升反弹，不过它反弹的力道就没有像是友达这么强。因为你可以看到像友达它是怎么样，它是再看一次哦，它是今天的红棒完全的吞掉昨天的黑 K 棒。但你看像是微刚，微刚它今天的红棒有吞掉昨天的黑 K 棒吗？没有。所以如果你以强弱势来分的话，像友达的情况就会比较强，因为它是一个价涨量增。可是你看微刚它今天量是怎么样？量是萎缩的。所以我在这边，如果说大家你好想要看说股价有没有止跌，或是有没有出现那种止跌反弹的讯号，像刚刚友达它的是一个价涨量增，这个就是我们一个判断，可以当作来辅助判断的情况。好，那今天还有一些比较特殊的股票，比如说我们来讲一下，像最近 ABF 窄板，比如说锦硕它今天也还算强。你看哦，它今天的股价它是碰到下方的均线，就反弹上来了。但是像是这一类型的股票，你不要说哦，老师它碰到下方的均线是不是就是会反弹？没错。但是你除了看一下下方的均线支撑之外，你要看什么？你要看一下上方的压力。你可以看到像锦硕它上方有哪两条？有十日均线还有24的均线都还压在头上。所以说它虽然下方有支撑，但今天它碰到支撑反弹上来，它同时也非常接近了上方的压力。所以如果以最近的情况，最近的操作状况，大家可以去想一件事情，就是说对它碰到支撑它会反弹，但在反弹的情况之下，如果你看到股价上涨，你要跑去追，你要同时去看一下说股价上方的压力点在哪里。如果股价距离压力非常近的话，那你的操作就要比较小心，就不要随便乱追价。那我们来举一个例子，像是巨基，哇，它之前也是很强，在八月初的时候非常强，强到后来对吧？又跌下来，跌乱七八糟。那你看到它现在一样是回到均线附近，好像也是出现一个支撑的情况。但这一张图它是日线图，阿信有教过大家，就是你在看线图的时候，你除了看日线，你还要看周线跟月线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周线的情况，像周线的情况，你就要去留意到一件事情，就是说，当股价它如果反弹遇到上方的均线的时候，你就要小心，它可能遇到均线压力，那你就不能再乱追，懂意思吗？所以说，其实这边反弹，对，我知道很多人他们都想要强反弹，大家看到强反弹就觉得很开心，但是你要记得一句话，强反弹跟抢银行是一样的，不管你有抢到没抢到，都是要跑。尤其是像我们当我们发现说股价上方还有一些均线压力的时候，这一种你在股价接近均线，你反而要小心说它会不会遇到压力而涨不上去，这样懂意思吗？那好，那我们刚刚讲过，现在盘面上有两个最悲惨的族群，一个是面板我们刚刚提到，另外一个是航运。航运今天就很有趣了，我们来看到大海怪、阳明，然后还有长荣、万海，今天涨的都还不错。在这边我先提供给大家一个可以看盘的小技巧，就是呢，你看今天这些股票反弹弹的比较多的股票，他们有什么共同特征？我告诉你，
融资，你来看看融资，这是万海昨天的融资，这两天的融资，你会发现万海这两天的融资是减了多少？减了不少，减了5000多张，那我们来再来看一下阳明的融资，阳明的融资你会发现这两天减了多少？减了10000张，还有再来看到像长荣，长荣减的好，减的比较少，减更多，减了20000张，你会发现其实这些股票反弹，他们都刚好怎么样？都刚好是融资减少。那像是刚刚提到的友达，友达这两天融资好像也有减少。那或是像今天涨的比较多的，例如像汉磊，汉磊你看融资减少了5天，所以今天的股价它就反弹了7%。那我要这样跟大家讲说，其实，在最近的情况，大概就是一个杀融资，为什么？因为融资他们会断头嘛，融资断头你付不出钱来，券商就会强迫把你的部位给砍掉。那你是要自己砍呢，还是要券商给你砍？很多人当然选自己砍，所以这两天会发现说有一些个股他们的融资已经开始砍出来了。所以在这边选股的话，会稍微去关注一下说有没有哪些股票是融资开始大量卖出，就融资已经受不了。像今天可以看到航运族群的融资，昨天航运族群融资都大幅度的减少，所以今天开低之后就往上走高。所以在最近选股的话，也会稍微去关注一下说有没有哪些股票是融资之前很多的，然后最近开始大幅度的减少，就表示说散户可能受不了了。这边提供给大家一个比较另类的选股方法，好吧？那我们今天的盘后碎碎念就到这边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在下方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最后开启小铃铛，才能收到最新的通知内容。那我们就明天再见啦，拜拜。